麦克风测试，麦克风测试。开机测试，1、2、3、4，1、2、3、4。现在是这个 Osmo Mobile 本身的一个自动追踪功能，它跟着你的这个 Mark 定义的一个目标进行追踪。那配属的是2980麦克风，2980无线麦克风轻巧、短小、精干，5、6个钟头没有问题。好，现在呢，我们来到了这个会计师的办公现场，好，试试看它的性能。再次目标丢失。好，先退出，重新再 mark 目标，重新再 mark 一次目标。好，目标 mark 后，先不监听了。好，我们来看看它的结果。逆光下一样会出问题，好，逆光下一样会出问题。如果没有正确的一个处理它一样在逆光会出问题。果不其然，逆光又出问题了，逆光又出问题了。好，逆光出问题的时候先退出。圣光试试。科技不是万能的，科技不是万能的。再有怎么强大的追踪智能的系统呢？说真的啦，该死它还是得死，它还是会有死角。好，圣光为要，千万不要在逆光下自找麻烦，它会断得一塌糊涂。目前我是把那个 Mark 在那个人中的位置，嘴巴的位置，它上下的构图比例才会正确。如果可以的话，在下巴会更好，上面就不会留太大的空间。我再重新定义一次。好，现在定义在嘴巴上面。好，看看它精准度如何。现在情况下都大致上还不错。很准确的能够抓到这个目标物。那我再到暗一点的地方跟远一点的情况下，看收音的结果如何，顺便测试它的。嗨，老哥，嗨。2个人他也不会误判。好，现在又丢失了，所以呢，它不适合太远的位置。清一下，来，清一下，目标丢失，清一下，看会不会理你。清一下果然有用。你记得如果你对在嘴巴的时候，它丢失了，你就记得在前面亲它一下，那么它就乖乖的又回来了。那至于跟亲不亲有没有关系呢？其实没有太大的关联毕竟它就是用那个图像辨识的方式，它对的一个目标图像，随着它路径的改变呢，进行什么呢？进行跟踪，进行跟踪。好，接下来我们到室内的光源下去看看它的操作上的一个反应。死角是一定会有。逆光又遇到逆光疯狂逆光的疯狂。这个情况呢，好，我们原汁原味呈现不做刻意的剪接这是我们家的风格。这是我们家的风格，不做剪接，不做修饰原汁原味，这样才能够带给消费者信赖嘛是不是？你说是不是？不懂呢，你在有一点点不懂的地方是你心情不好吗？Mobile 你是哪里不开心呢？可能是又是逆光，逆光又造成了目标丢失，我们轻轻看，它还是不理你，
声光吗？没有声光。亲它依然没有用哈。刚刚在下面亲对着，哎呦又来了，来，好，好，不要生气，不要生气，好，不要生气，好，好，没有办法，你亲它，它还是不理你。好，我们进入怪技师的基地哈，重新再来弄一次他的 mark。好 ，mark 嘴巴，Osmobile。没错 ，Osmobile。待会，阿灿，你的 i7 灌好 DJI 了没有？有。好，灌好，待会拿来试一下。好，2980。好。拍谁哈？大家都说 BOSS 啊，已经做了那么多年的事业生意啦，怎么把自己搞得跟布袋和尚呢？没有办法，这个真的赚不了钱哈。那家里这个人口众多，哇，几十口人，总是要大家一起努力。那怎么弄成这个样子？我告诉你，现在的企业主啊，能让公司活下去，当乞丐都可以，好不好？不要说弄得这么。像个工人一样，然后全身这样子包得跟布袋和尚似的，到处化缘，倒也没有那么凄惨啦，还有一技之长哈，能够带领大家。好，那现在这个是很厉害的自动追踪直播系统，它厉害到什么程度呢？它可以 remark 你的这个位置，再来呢，它还可以透过会计师给你的来那个收音。1500块，现在在特卖的那个1200元的那个 Salamonic 收音，好，它可以透过收音分轨器、混音器，那么来进行收音。那么收音怎么弄呢？好，记得哈，丢失了，目标丢失了，探索中，再亲它一下，它不理你没有关系，先退出，再 mark 一次，好 ，mark 在嘴巴上，好，你只要配合我们会计师所配属的一些装备，配属的一些装备，这些装备呢，就可以让你怎么样呢？让你顺顺利利的哈，进行一个新闻采访。主任，小叶子来，这我们当家台柱，嗨，要鼓励大家来买东西，经济不景气，请大家多多帮忙。好。现在是测试它的那个时间的耐候度，它在某些机种上来讲是不存在4K 的。那现在这个机种，我估计好像我没有设定的情形之下，它会在哪里的？它会进720。Oh my god！ 果然进720啦，真是的。我直接用跳的方式，进 menu 跳的方式跳到1080。那么看看档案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好，那现在持续录影，有一个好处是啥呢？它上面有声音的那个分贝表，能够让你的这个收音的时候呢，增加你的成功几率，不至于全部都共估啦，只有说品质的好跟坏的差异而已，只有品质好跟坏的差异。那2980的这个麦呢，最怕的是把霓虹灯关掉。把霓虹灯关掉，它不怕刺激基地台，什么都不怕，它只怕一个东西，就是高压电但是呢，它的高压电又不怕那种超高压它又不会怕，但是呢，它偏偏怕霓虹灯这种小高压。霓虹灯这种小高压，它会给它带来一点电流声。这电流声不知道怎么回事。大家讲说 BOSS 怎么又变福州腔了？没有呢，有时候讲一讲就会变这样，我嘛不知道，问我爸爸吗？好。BOSS 现在就是把这一段给拍下，把现在的作业情况再用直播准备直播出去。好，准备直播出去。Osmobile 的直播，可以把门关起来。好 ，Osmobile 直播。阿卢这个背包包打开，里头有 Osmobile 的盒子拿出来，准备要进行直播。好，那这直播也很分辨，也很分辨。放旁边还是拿进去？摆旁边就好。
好，现在呢，我开 Live Streaming， 好，来直播这个东西。好，现在介绍的是 Osmo Mobile，Osmo Mobile，Osmo Mobile。Osmo Mobile 这个产品呢，是定位的很清楚哈，是给喜欢直播的，还有家庭摄录影的，还有一些职业工作者使用。那至于说真正拿来做完全职业来讲，有点困难。但是因为经过会计师的努力哈，已经将这个 Mobile 这个产品哈，好，已经将 Mobile 这个产品呢 ，Osmo Mobile 这个产品呢，重新定义成什么呢？采访用的装备，它可以接灯、接混音器、双轨分轨收音，好，可以回拨监听，好，可以回拨监听，可以双轨麦克风输入，好，可以双轨麦克风输入，麦克风在这边，麦克风在这边，麦克风在这边，啊，那这个版本呢？这个版本的麦克风哈，你到淘宝买会不一样，因为淘宝的那个是教学用，不是收音用，啊，我们家这个是我们自己开的泵表，我们家自己的规格，请那个工厂帮我们打件的，好，有一样的外观，却有不一样的内涵，哈。那 Osmo Mobile 里头呢，配属了主机一台。大家会问这个图片呢有没有含手机？你想太多了，别闹了好不好？11200元你还要给人家含手机 ？Osmo Mobile 这里头呢，1年保固，它提供了一些家庭录影啦哈，还有直播，还有一些混入职业工作、纪录片工作者都可以方便使用。你只要加上这个鱼眼镜头，它一样能够让你实现超广角的拍摄。再来，它的工作时间达4.5个小时，听听就好，听听就好。他们家呢的产品很少时间是准的，好，目前为止目前没有遇过，他讲60分钟就会出现60分钟的续航，没有这回事，从来没有。那估计应该他讲4.5个钟头应该是可行，可能有机会。再来，它的这个收音的部分哈，是利用手机本身的这个耳机孔。它本身 Osmo 本身的那个洞是充电用的，是插行动电源用的，是没有办法进行收音的。还有就是它的这个4K 的部分 ，Osmo Mobile 的4K 目前呢没有开得很完整。官方的数据是 iPhone 6s Plus 那边的部分有给直播，同时呢有给4K， 那其他家的4K 目前就测试了几个厂牌的手机，4K 是打不开的，打不开怎么办呢？很简单，下面留言问 Boss 教你如何用4K 直播4K 录影跟直播。好 ，Android 用户如果没有办法4K 录影跟直播，请在下面留言，我们会教你怎么用现在的这个 Mobile 进行4K 录影，好，全部的只要你的机型有否 4K 好，都能够用来做4K 录影。那本身它是目前是不支援 Android， 但是我们可以教你怎么处理。再来直播的部分 ，Android 是不支援直播的 ，Android 不支援直播的。好，测试到这边，我们来看它跟随的厉害，啊，稳稳当当的跟着你。哦 ，Boss 这个壳子是研发壳啦哈。原本在里头做一些 IR 的东西，那个 RFID 做一些 RFID 的东西，会弄得很暴力、很烂、很乱，啊，好，现在这个跟随呢，效益呢还挺来不赖的，啊，记得哈，绝对不能逆光，有声音吗？直播出来了没有？帮我看一下。好，那今天呢，我们有很多的这个。再教大家一个做法，就是你的麦克风跟一个麦牌做黑白对比分明，然后选择跟随，那用自拍模式哦，记得用自拍模式，好，用自拍模式，那么它就会跟着你的麦牌一直动，一直动。但是呢，它有限制障碍是什么呢？它180度就会卡机。好，我现在示范卡机，它会跟不过来，哦，它会跟不过来，哦，好，现在这个位置是活区，好，都是活区，好，都是活区，好。
它有180度会有那个好，现在叫做卡机区了，卡住了，卡住了吗？也不算是哦，好，也不算是卡住。好，弄了那么久呢，或是在营业打吗？哎对，那还没跳出来。好，好，好像没有开 open 啊，没关系，先试试。好，测试了那么久，跟大家讲解这么多哈，虽然没什么内容，其实主要还是在测试它的这个长时间工作下的可能性。因为我们这里基本上电视台的客群占了1/3，相当的多，也很清楚，因为我们本身也是从业人员，我们也很清楚大家要的是什么，就是要稳定，可以用，不要现场 live 出状况，收音品质要好，设备要简单，在这大原则下都不能够破除。所以呢，我们希望能够在这个测试的项目呢，比其他公司做的比较严谨一些，再把它好好的推出上市，以免造成大家在工作上的困扰。好，这边就叫卡机死区，死区就是卡住了嘛，卡住了，它的马达限位就没有，拍姐酷扫，顺便喷麦给大家试试看看声音有没有喷得很厉害，有没有爆得很差。好，那这些测试做到这个水准之后呢，我们所要担心的问题是电池续航还有就是这个充电问题，它充电时间蛮长的，2-3个小时。那你可以透过它的那个充电线插到它的耳机孔这边，插到耳机孔这边之后呢，再插行动电源。那么再将行动电源扣在哪里？扣在这个位置，扣在这个位置，扣在这个位置，扣在这个位置。那这里是扣指向性麦克风，或者是灯光或者扣个灯光。那乐华灯拿给我，乐华灯那透过灯光补助来讲，第一个拍摄专业，还有一个被拍摄者有存在感，很重要。为什么要补光？有2个理由，一个是当然让画面清晰亮丽可靠，色彩饱和；另外一个目的是什么？让被拍摄者有存在感。OK， 所以说你要采访人家，或者是拍一些东西，你光时不时的都打一下，对你的工作是肯定会有帮助的，肯定是会有帮助的，让被拍摄者有存在感。那上面就那一只好，我们待会要架灯，那么混音器，混音器都可以架上去，都可以架在 Osmo Mobile 上面。那么配合这个灯光，这个灯光多牛逼呢，它自带电源，不会让你汤汤水水的，我们现在逆光干扰它，看它会怎么样？它依然，它开始好，开始有点乱了，它的光线大概是这样子，我们架的光线位置大概是这样子，有光，7月半，有光 ，OK， 7月半。好，我现在把 Mark 到那上面，Mark 到手机上面来当做麦克风的测试。好，现在这是补光。那你看到补光过头会有什么下场呢？背景会太亮，所以你就必须要再调暗一点点。调暗一点点，调暗一点点，调暗一点点。好，有补过光就好多了，是不是？是不是？是不是呢？好，这是补光。好，整个 set 到了会计师来之后，它就可以上混音器 ，mini 麦2组，还可以上这个灯光，上灯光，上灯光，混音器。那么如果你要加装微波炉、电冰箱、洗衣机呢，请到那个别的地方去，这里没有办法提供这个服务。但是基本上摄影器材的任何装载，我们都有办法帮你装上去。那摇臂现在最大的问题，它是限位式的还有就是它没有办法离机遥控，所以呢，它拿来当摇臂，目前来讲是不可行的。也就是说，你如果有360度的这个拍摄需求呢，还有就是要当摇臂使用，它目前来讲最多充其量只能让你上个自拍杆，上个自拍杆。
它还没有办法在摇臂上有很好的 solution， 所以我们并不会为它开发摇臂套件。那其他的周边套件包括它的1/4孔支撑架，我们有，好，1/4孔支撑架我们会帮你做，1/4孔支撑架。那这里是补光的，啊，这里是在加扩充的，这里是快拆，一拉就开。下面呢，这里是1/4孔，同时这上面还可以再加个热靴。你热靴要几个，我们就帮你升几个，好，不用客气，好，跟我们讲一声。再来就是这地方收音的，无线收音的，那这个地方是监听孔，这地方监听孔，好，整个作业都面面俱到了哈，都已经帮大家考虑得很周详。如果你有任何这方面的需求，可以告诉我们，我们会在这个作业上再给予更多的这个规划，哈，给予更多的规划，让大家满意。好，我又 mark 到黑黑的那个地方了，那黑黑的地方其实就是你的 logo， 哈。logo 范围太小的情况之下，下场就是会很容易丢失。好，范围稍微大一点点，好，让它不要那么快就文件不要那么快丢失。它是用图像辨识，好，效果不赖，好，效果不赖。图像辨识。好，又丢失了。好，没关系，我们进去接它，把它接过来就好了。它很吃光线呐，光线一定要顺。好，逆光是不行的，好，拍谁哈？我一边手持一边要控那个东西，蛮杂乱的哈，拍的有点不太理想。好，有失专业。好，在这边跟大家抱歉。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盒，里头 Osmo 主机台。里头有 Osmo 主机台，这不好构图。好 ，Osmo 主机台，电池1颗，充电线1条，还有它的一个包包，还有配一个包包给你，啊，其他的话，来会计师，我们会送下面这一节，下面这一节而已啊，下面这一节。没有快拆，就直接这里锁进去就可以了，它就变成1/4座，好，就可以让你有1/4座，可以锁在任何1/4的装备自拍杆三脚架上面。好，收播，讲了13分钟，拉拉杂杂的哈，祝大家有幸福美满的家庭，健康的身体，啊，顺顺利利的工作，啊。主顾关系和谐，风调雨顺，世界和平，国泰民安，啊，6畜兴旺，步步高升，一命二运三风水，4靠运气5努力。如果你这前面的5项都没有，你就心情就6神无主，七上八下，提莫吉就久久不能平复，你的下场就会十分凄惨。好，拉比赛这么久了，收音也到一个段落了。好，祝大家工作顺利，收播。